哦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吧，我上一段吧做菜，一不小心拿刀给我肚子拉这么长一个口子，你不会介意吧？哎，你好，你就是跟我相亲的吧？啊，你是大美呀？啊，我是。啊，你好。你好，我这头一次相亲，有点紧张，不好意思。紧张啥玩意儿呢？都是成年人，放松，没事儿啊。行，那我跟你说个事儿吧。我上一段吧做菜，一不小心拿刀给我肚子拉这么长一个口子，你不会介意吧？哈哈哈，不介意不介意，但是吧，我还有个事儿，就是啥呢？我有哥，啊，虎子超的，结婚登记的时候吧，身份证拿差了，把我身份证拿去登记去。现在整的我是二婚了，你说，你介意不？啊，那没事儿，我看你开个小奥迪，条件还这么好，我不介意。哈哈，那这么的呗，今天呢，我家里就我自个儿，到我家做做客，喝点茶啊。是不是太快了？那快啥呀？一点都不快。那好吗？